要掏红包，不管是叔叔舅母和嫂嫂。还有大红包，好新年到，快乐逍遥，新年真热闹，鸭落神殿，家家乐淘淘。哎，雪晶，恭喜发财，红包哪来？你向我讨红包，等多十年八年啦。那为什么你要拿到这么多红包呢？哦，讨红包要找对象。年初一，我向公公婆婆、爸爸妈妈讨红包，再向哥哥嫂嫂说恭喜发财。年初二，我去外公外婆家拜年，姨丈姨母又派红包给我。年初三，我哎呀，你个师啊，喺度啊，喺度啊。Thank you.
不来。你先买个零食。飞檐飞柜我做。你先买个零食。你是点样做的呀？飞哥，飞哥。
了你这。我给你弄这样，馆长的，我不买的。这边是搞的啥？堵了，我给你堵，我把你。